遇冷就咳，两味药调理肺寒。入秋之后，许多人一吹冷风就开始咳嗽，吃点冷饮也咳个不停，尤其到了晚上，咳嗽还会加重，痰液呢也是稀薄色白。那么这多数是与肺寒有关。风寒之邪上犯于肺，肺湿宣降就会出现咳嗽，这人往往咳声重，同时还有流清涕、喉咙痒、恶寒怕冷等等表现。那么这类肺寒的人，我们可以用干姜10克、炙甘草5克，加水煮开10分钟，每天代茶饮。这是出自《伤寒论》的甘草干姜汤，里面的干姜能温中散寒、温肺化饮，炙甘草能益气补中、润肺止咳，两药搭配可以治疗寒饮咳喘。你学会了吗？